啦，来台湾水务重视员，来上香拜年，请陪水务重视相应，咱大伙伸手，水务王爷上上好，希望阿班有智慧心平，让百年健康寿延到多年，祈求一牛安中，学生平安，风调雨顺都大平安，祝我啊天上上香拜年，大家人发财。上香人有人啊！拜拜，拜拜，我来接。天父啊，从这么六条路前程哦，咱大家聊，这中间补习哦，咱相应哦，这大体是有天王爷性格当面嘛吼，这时啊，参加过的队伍吼，来接一下，大杯吼，来转，来这个杯啦吼。欢喜啊！大天随手哦，是欢喜，今天咱将民主以及咱县内侯议员将落下吼，以代表顶来做出强请，强请大家随手当面献价，欢喜啦，依旧建议3杯。好啦，献价当面嘛啦吼，再添2杯。好啦，现在来讲礼貌哦，咱再添杯。都顺的，够吧？
Thank you.